骑着电动自行车在路上横冲直撞，经过路口，一辆轿车迎面而来。驾驶吓得按喇叭示警，幸好双方及时刹车，才没有发生严重车祸。但像这样违规行驶的骑士不止一起。女子骑着车穿越十字路口，车流量很大，她却没戴上安全帽就上路，当场被远警拦查。类似的情况不断发生，但因为是电动自行车，没有车牌可以追查，如果没有当下被取缔，难以举发。现在新法规即将上路，11月起必须强制挂牌。电动自行车的性能越来越好，也成了不少民众的代步工具。不过警方统计，事故率也高居不下，光是去年就有600多件，今年上半年也有300多件，平均每天都有2件发生。修法后，电动自行车证明为微型电动二轮车，罚则也会跟着提高。以酒驾拒测为例，罚金从2400元提升到4800元，未依标线行驶最高可罚1200元，而且必须要保强制险才能上路，也不能再任意改装。拦查违规上面的话，即使现场没有拦查到，我们后续也可以用进行举报的方式，或者甚至可以运用科学仪器的方式来做违规项目的采证。新法规上路后，会有2年的缓冲期，无论新旧车主都要验车领牌，否则最高可罚3600元。因新措施，也有业者提早准备，店内的电动自行车已经下架，等到确认车型重量以及最高时速等等是否符合标准，才会重新贩售。就会像一般早期机车一样，你要帮他们做领牌啦，相关包括厂家的本身是不是合法的，那这些都会在我们的标准流程。但是我们就是依照目前即将开放的一些规范，我们一定会跟着这样子的规范去走。新法规拍板定案，避免没车牌难以追查，再有车主把马路当成自己家。 TVBS 新闻吴俊贤、郭颖新闻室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